拿来真好的兄弟找我饮酒，只是想起咱兄弟两人，好似也真久无同饮共饮。是啊，即使同饮，你也总是以茶代酒，就是害人之物，损败情缘，消我未休，本敢求夫强，代罪催心秀。咦，最凶若问一兵计，他处不堪行啊！来，干杯！独饮终究伤心，你还懂得节制，有因也是应用。已经是懵懂的少年了，要自己懂得照顾自己。好了，知影了，卖脱人间感情，真爱友。其实众人拢真关心你，你只要不是表露感情，总用轻浮的态度来掩饰，就像因此伤人而不自知。这点爱改啊！目中他人的关心，给予千里之外，知影吗？是，我明白。大哥，你醉了？醉？无，我无醉。抱歉，大哥一直无予你足够的关心，也许咱拢太过倔强。如果咱兄弟两经探索，也许就被这般的疏远。你知影吗？虽然大哥对你重视严厉，但在我的心内，一直认为你是我的骄傲。大哥，你怎样了？为什么哭了？无，只受风沙飞进眼中了。你锦绣行事，要低调轻当，不再鲁莽。大哥既然不离是陷害，要靠你自己。林冲，夫妇不忠，大哥不能再保护你了。大哥，抱歉，抱歉。你们酒后情言，声声鼓鼓，真是顶中依然想。原来自己的拥有这样的关怀，这样的盼望，但为何总是在临别的一刻，才发现兄弟之情是这般的疏离，足有深重。所以，多谢你告知我此事。让我令组织做公司，你从休息未婚，是真正打算进入这，这本就是我该承担的事情。哦，这是戴江峰的计谋，我不希望伊在我死后变失团。所以，伊是我江凡人的兄弟，此物就交给你了，我必为你团好事业。我就记住下你，永别路。既然你心意已决，就随我来吧。无言听入，是荒芜的希望。就要以死开端，一如无情之火，更将生死无常。这便是鸿蒙岩，鸿蒙岩乃是普通心的属性，只要一切顺利，必定鸿庇幽都，为万界带来和平。和平嘛，这轻轻的两字就将咱等得太久太久了，但只要能拥有和平，无论何时，拢不算太晚是吧？你不由为人交代，哈，这边问，也不是向你交代，放心吧，
为新后生早安排妥善了。嗯，枪。林冲一早出城调查，幸好就是恁的收入。丈夫生死会几时？安宁叠身虽无益，英雄自古不长生，何况富贵过千代。